我曾遇到一束光在前方，我乘着风的翅膀去飞翔。今天妮妮的状态好多了，就昨天晚上高烧39度，然后吃了个布洛芬就好了。也没有胃口，不知道吃啥，打个豆浆喝。我今天虽然不发烧了，但是感觉浑身都没有劲儿，胸特别的闷。再放2颗黑枣。中午热这个馒头吧。不行，我吃多少吃一点。你们2个洗手去吃饭，快点。我出来遛我。可以啊。爸爸，能不能给我光头钱？可以。我想看这条尾巴，这是好吃。看一下这个嘴呀。太强了。就是你再多就这个。快点！这个拿筷子也是一绝了，是吧？先包上，爸爸是拿拿。往下拿一下筷子。